ご覧の番組は COC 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Ferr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。来，开始了。嗯，好了，人家是代班 DJ， 我是代班哈。车要卖多少，卖多少我就买多少。你要卖多少，不代表我要收多少。是啊，因为还要看车嘛。一般来讲，我们报价会先报个区间，区间是什么？比如说100到120，为什么那么大？就是看车子，有些车子差很多，它有些不会，有些大概差5万呢。假设行情有130，就130到135，或135到140。哦，对，这个就是区间嘛。啊，看到车。不然你以为什么？我以为区间是基隆到台北。好，区间就测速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我想说，哎、欸，进来，谁是啊 ？A250 嘛，嗯，是不是 ？A250 那贴个四轮传动，因为我不认识哦、喔，小吃之前的车嘛，伊丽莎白嘛，我说伊丽莎白怎么会开进来？哎、欸，看到行照不是嘞 ，NG，NG， 哎 ，A45， 哇，来了来了 ，A45 哎 ，A45 2700耶，是不是才2000哦、喔？啊，是刚最猛爆的，就是刷了不能再刷了，再刷了爆了。是、喔，话不多说，我们来看一下车啦。嗯。对，我忘记我拿我的手电筒，好久没有带我的手电筒了。你的手电筒，你还有在卖吗？没有，是没有在卖了。今天是 A45 第一次，你看，噔噔噔噔，哦，这不是乱开玩笑的，是啊，提摩椅啊，哇，都带了。我这台被你丢钱啊，老贵耶。反正你也很爱啊，没差吧？是很爱，可是它真的有点小了。哦，好了，我们来估个车了。哦，后排给讲诶，看了怎样？讲啊，这部我爱看。其实我从上一台小师的车，我看到这个我就觉得很神奇。它这个你看，你来，它这个看起来这样正面看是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嗯。好、哦，你这样看啊，特写一下螺丝，我们要转过。可是你要从这来，你再换个角度来，好神奇啊！螺丝是浮起来的。嗯。有没有浮起来？为什么？欸、我满不知道为什么。你看小师买新车这样诶，所以我看过，我才不会那么的惊讶。不然我真的会惊讶死，为什么这样？螺丝锁不好，锁还没有锁好，对不对？像不像？像，很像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他新车锁这样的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他是锁这样。所以两个门都这样。哎、欸，这不是门，这是叶子板。这有贴膜吗？没有啊。怎么了？这种应该有考过去耶。什么？觉得它的漆面是有一点？你看这边有一点拉掉，所以应该有考过去。我看一下。哎、欸，也还好嘞。啊，为什么是？我看到最后一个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GoPro 拍不出来，哦，拍不出来，你要拿出我的 iPhone 了啦！来，我的 iPhone 十四，你的 iPhone 了是吧？啊，十四还没买，我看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！我跟你讲哈，你如果看不到的话，你要去抓那个灯，看不太出来，为什么拍不出来？我它拍不出来了，落差了。可是我量起来又觉得还好嘞，为什么？多少？102，好，要多点一点，哦，90几，哎，看起来又没有烤漆嘞。101，对，反正大概都是大概100上下，而且两个一样，没有变就是一样。平管啊，看起来也还好嘞。哦，哦，啊，贴纸是在那吗？对啊，那是贴纸。对啊，贴纸啊，那个原厂的贴纸。对啊，认真看一点，其实双 B 的最难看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真的有不小心碰撞，大家都做得很漂亮，你也看不太出来。就凭打开的给你的感觉啊，对啊，就要去看。我们等一下最后再来量好了，这个事情做起来。我们先看车子，再来量外表。原价是多少钱？原价啊，270几万呢。你如果再选一下，随便都是将近快300万的东西。嗯，这一代你看，就是水有两个哎，这是水吗？这是水。对啊，啊，这里有一个水。哪里？这个？这不是水吗？这不是油啊，这是水啊。好，啊，这个很帅，它底下做一套钱。这里也不累啊。对啊。哦。所以。打开的时候这边很烫，因为很热烧的。嗯。欸，你看这款手的膏啊，嘛是现在膏膏啊，嘿啊。现在那个膏膏膏啊，对啊。可是我证实过了，之前小时买一个全新的，嗯。它伊嘛是膏膏呢，你也刚刚两三百万的车啊嘛现在膏膏啊呢，可是人现在膏膏啊就是定的。啊，这是假的啦，这让他看嘛，咱自己加的，真个民工啊。他这个好像一款。哪一个？它是双枪侠。啊，这个派底型你就给。应该是很贵，宾士的东西有便宜的吗？我不知道，可是通常有两只啊，像一般都有两只，这个它是辅助的。之前比如说 C240，它是一只炮管的，你知道吗？嗯，就这样过来，它咚这样哇，咚再闪过来，对啊，那个坏掉也是很贵。那这个电的保险丝，保险丝箱，这个如果万一没电的话，就是靠这个先这个是正极，你这个不好开起来的话，你就把这个正极，对对对，所以接电接这里，对，它负极的。对，负极接热了，
人家都有设计的、啊，方便的、啊，很方便啊。马力多少？你知道吗？嘿嘿，没有特别注意耶，因为我没有。你没有想要买？我才要，360。哦，360也差不多嘞。记得制造好像370而已，也差不多。可是应该比较不会跑，那比较少，因为它比较重，它比较轻。这刷个一阶两阶就不能了啦，这已经紧绷了。要紧绷了，会不会再爆我就不知道了。今吼就歹看，拢爱看，也较详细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错失一个地方就会赔。对啊，那敢考掉啊，是敢看掉你就抓晒啊。随便好了，100多万的东西，如果换了一个板件，你觉得要扣多少？这时候也要仔细看啊，肉眼看完，等下漆面我们再打一下就知道了。这车我淡淡的，车主是老好啊，是不是过车啊？玻璃的嘞，这是全景吗？这不算，这算了啦，算大块的玻璃了，不够有意义呢。对啊，烟具好像是原厂就来就有了，跟小狮那个不一样，那是自己在买来在自己装的。啊，这个是干嘛？贴纸哎，这个干嘛呀？我有问车主了，这是什么呢？宾士举办的 NG 日，就是只要你买 NG 的总代理的，他们就会可以聚会在一起，就是类似像车聚一样。嗯，啊，他们不是拿去飙车，不是比如说哦下赛道怎么不是，像类似像游街这样出去，怎么弄 NG 就可以了。像我是绑着就不能去了，贴的都不行去。对了，绑的就不行了。我这里在想，哦，你的最爱。我没有了，我现在开不快啊，现在都放在后面。打入冷宫，很走开、欸。多久没开它？我就突然想到，两个礼拜前有开啊。完蛋了，然后发不动。我就很关心，我就大概两个礼拜去发一次，说它一样。那宾士就做的，你看人就跟人家不一样了。我先把它打开啊。螺丝人家锁上去啊，他锁下来啊，他怎么锁的？你说哦，对了。好、啊，那我问你，你怎么锁？所以要把这个板子拆开，从里面这样锁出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它可能好的时候就是这样一根在这里，按、啊、来就这样套上去。啊，锁下面是这样吗？有可能啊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不是德国人，我也不是啊。啊，这个如果拆过怎么看？其实拆过它会转出来，你看不到头，可是你会看到这个身体嘛。它那个转过，这个也会掉漆啊，因为你转了退出，你都瘦都来了，那惨。那一定会有。我记得好像后面也看不太到哎、欸。对啊，都车住了。哦，拿靠哎、欸，拿靠，看不到了，看不到，我们要从下面看了，又要趴下去看了，又要趴。哎、欸，这个帅，你看，老刘毅啊，这是原厂的吗？哎、欸，好像看起来又像，很帅啊。我们马六要不要弄一个这个？好像不需要、哦，马六跑不快。好，我去看一下底下有没有怎样。我、哦、这超难看的啦，后面是排气管穿出，你管流吗？看得到，但我看不懂。哦，啊，但这个铝圈换过嘞，刚忘记看。铝圈换过，现在是尺寸是235/40/18，后面也是 ANG 的卡钳，但是它轮胎牌子是好像是韩国的，是哦，几年的？2232，20年的32周，这样算新吗？还可以啊，看起来深度还行。哦，这样路掉，哎、欸，这样去看，这行吗？哦，还没安啦，靠近，这么有啊，这门开门弄掉啦。哎、欸，这么小台还会撞到哦、喔？这应该撞到墙壁或撞隔壁的车。撞墙壁耶。对啊，不好看。其实哈、喔，这是要问车主了，车主最准了啦。车主说哦、喔，原版件其实就是看着就比较快，可是还是要看。大胆假设，小心求证嘛。嗯。我们第一就相信嘛，不会相信客人骗我们。我、喔、还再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如果哎、欸、发现跟车主讲的不一样，那表示说什么？车主不老实，很多都这样嘛。啊啊。啊，想起来了啦！之前我叫科比搞弄的，门啊忘记带啦。我遇过，你这是要泡水嘞？没有啊，我没有泡水啊。我讲啊，我出国那两年，我弟开车哈、啊、被什么水灾淹了，可是他真的不知道啦，不能怪他骗我们。嗯，对对对，哎对，而且还有插在哪里知道吗 ？A45的它有排量头 ，A250的是上排，小只的。泰坦头好可爱，跟泰山的差不多吧？哎呀，我比他还要小，还比他小。内装好像都差不多，也是 ANG 的啊、嗯，这个是红色的，帅，红色就是赞。现在门刚卡的，好，好了，现在已经看完了，看起来目前看起来板件是没有换，但是我们现在来打一下好了。重车估车时间会比较久，你那金额不是这种啊，只是10万块的跨库去，才浪费。5分钟应该跨完。对啊，好啊，我们大概抓嘛，这个刚量过，大概就100左右。对，很奇怪啊，这个是打不出来，就刚才怕没过。头前是小刚。慢把小家的大玫瑰，啊，这里大玫瑰啊，哇！小家为什么大玫瑰？
说话都没讲，我怎么知呀？一定是都没错。可是他也是有漆啊，可是他都弹不出来啊，可能弹进去塑胶是穿轨啊吧？哦，对啊，啊金属才会弹回来，91。好，我们就我们要多量几个啦，84，我再换一个这边。84，哎，好像84。哦，就这部真的还假的？64啊，真的。哟，这碰个高，这块下加就少点了呢。哦，哎，82。108，113，113，113，蛮平均的，对，差不多。有些会比较厚，有些比较薄。啊，厚的是比如说它在喷的时候，像比如说来回，这个可能比较厚，要过来，一定会的。124，101，你有看过那种原厂烤漆，它就是车体是结果是结，我刚进注意啊，进门谁还是车体？啊，烤漆是也是基于喷的嘛，92%。102，所以差不多落在这样，大概5-6点就知道了，对啊，反正大概就是102-99，啊，换后门100左右了，104，因为落差不大，好，就是差不多同一块。如果油补过土，假设就变200了，两层就变200了，这边可能就有1000多了，因为补过土就会更高了。它最容易刮到的其实驾驶座比较不会弄到，你自己看得到，啊，被撞我就不知道了，其实自己比较不会撞到。最容易撞到的就是右后吧。对，那边因为转太快，干嘛都是比较容易。哎，95，嗯，差不多。94，嗯，差不多。对，对啊，94，94-95那边破包杆不行，好，后车厢，好，踢下腿塞。哎，我遇过有塑钢的，他就量不出来。铝的，铝的应该也可以，铝的是可以，91。好，换这个，好，114，好像差不多嘞，好像没考过漆耶。目前没有一个跳到200以上的，把它重申一下，这个是不会上漆啊，它是打而已。我想说，会不会人家就是按你讲单独加呢？凶掉，这是不会的。这样是你赌没啊？搞不好赌没啊？那个干一定赌没啊？才会受伤啊。目前看起来是这样，最容易撞到的是这里啊。我这边是超远的。对，水管都哇，目前好像都还行嘞，都大概。90几到100出这样，对啊，只要尽量给给开工给就补回来，两边都一样啊，60几，哇，65，他只是说为什么这边有一个点，还是他太阳晒？可能哦，可是看起来都凸起来啊，对啊，眼睛看得到，对啊，那么刚好被我看到那一点，对啊，哦，照到，找那个灯光对不对？对，对啊，可能是破绝吧，到时候就蜡打一打就不见了。可是它还是有一点小石头打到的痕迹啊，一定会的。啊，这个车这么猛，说实在，这种车你都给我开80、90，我不相信。我真的不相信。你知道为什么？它还装了防护罩，你说80、90？对。再上我问你哈，假设我这台车我现在卖到了，好买起来了，我要卖给下一个客户。有时候你看，我要保护也不是，不保护也不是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性能车的东西就是它有性能，它可以跑很快。假设你都开到300，我。他怎么保护？你告诉我，吹那么快，可是你又说这个车你会开100吗？一直吹嘛，有风啊！老实讲，我上去我就很想吹了。我老实讲，不可能是飙到300或者是200，我应该是不可能。就是假设150，我可以开很快，价值就到了。因为你再上去，其实拍照会被吊销嘛，其实就不敢了。可以上去吗？可以，可是你不敢。好了，我看完了，车子没有什么问题。里程数忘记看了，讲半天了，里程数我管，大概20万哇。前功尽弃也不会啊，买便宜就好了。前功尽弃，发一下哈。哦，来看一下里程数，还多少？看一下哦，还好我会按。现在是哦，81,345，17,18,19,20,21,22,22嘛，6年，人家10,000多一样，1年10,000就6万了嘛，没有包比较多啊。哎，我发现一件事，一上来他已经在 S 加了 ，S 加这行吗？对啊。S 加的加，它 S 加跟 BMW N Power 不一样哎，你知道吗 ？BMW N Power 的 S 那个上去之后啊，那 S 加是防滑都关掉，关掉，可以甩的。所以它有关还是开着？我看起来它是没有防滑，没有亮啊，是破嘛？啊，加，没有，没跳出来了，它可能要另外再关吧。再关，这样。哦，你快点，再电脑，我都被开门关了，可以甩了，可以吗？它不是四轮，四轮有四轮甩法，毕竟我还没学。毕竟你还没学。对，啊，这个哦，这真的很短呢，一根呢、啊。它你看这样，它就这样哈，你看这样是 P 嘛，往前，空档再往前。嗯。
我踩刹车，没有踩刹车那不让你哇。这个手感还蛮熟悉的，蛮熟悉的。哦，现在不是有些在宾士或双 B， 它的使用手册都直接在里面。嗯，车主手册在里面。哦，对，可以找一下了。那、如果他想看的时候，车子发不动怎么办？发不动的话，就是你找手册也没有用，你要找电话打电话拖车了。哎，你可以开哦。哇塞！哦，看，哎，真的蛮帅的嘞。我以为不能开嘞，我以为是死的。有些前顶天窗，它讲的是天窗，可是它不能动的，是玻璃。哎，它上面没有标 NG 哦。然后对，怎么没有嘞？是不是现在落一个 NG 这样？你说这边应该要有一个 MG 的标，应该是吧？可是他这个是改过，欸、不可能啊！有 MG 的标，为什么要改掉？对啊，我不晓得啦，我感觉啦，还是说近期的才有？哦、因为我最近看有在看那个四三自由了，嗯，在看四三，看不代表要买嘛？哦，对，就好像我欣赏女生去看女生，不是要把她娶回家，没有看而已，不一定要娶、我去看表演，你去看表演，不一定要。要上去表演，对，好啦，哎，看几波，我来去调介绍啦。哦，不离家等你好不好？老板是有报个价了，嗯，我看一下哈，大概书价大概有135了，嗯，好，我去看一下哈，耶，成功买到了。哦，后来我就问他嘛，因为我们就是杀价前有没有要先跟客人保暖，稍微跟保暖就了解一下为什么，哎，这车啊卖掉，你要换什么车啊？哦，或者为什么要卖掉？这一定是要问嘛。我就问他说为什么要卖掉？第一，他老婆怀孕了，车子太小台了。这个是男人的梦想，不要说全部啦，最少有之一嘛。很多人还蛮喜欢的嘛。你看，又了一个为了家庭，比如说现在有家庭买大一点的，改天小孩子大了，我就可以买一台自己喜欢的。现在要么就赶快买，不然就要等到老的时候才可以买了。嗯，但是你老的时候开得动。老的时候开得动，车开得动了，心脏动不了。老的时候是开什么的，变成我们是盆栽族，知道吗？可以改得很帅，不一定要开得很快。啊，后来成交了，跟他聊一下，对啊，把家干净点的，讲啊，伊那我知，我过来人哦，小朋友妈妈金、爸爸金又出现了，嗯，啊，都瞧一瞧，OK 啦。后来成交价，128万，128，对，老板说可以，我就买，我也不晓得到底这样是贵还是不贵。车子看起来是 OK， 可是它铝圈已经不在了。可是我如果是我的，我比较喜欢原厂的铝圈了。啊，其他的卡钳这是他的啦 ，ANG 的卡钳。像我自己又防 ANG 的，所以我不能参加他们的聚会。他说：“你哪来的？你去买一台真的就可以了。哦”没有哦，可以啊，买到了啊，过完户我们就可以试驾了嘞。试驾开起来不知道我会怎样，没开过，我还没。老板的 A50 我也是开去保养回来，没有开过啊，等过完户了。一般我们通常过完户我们就去试开一下。因为是客人的名下，这样试开比较不妥。男女都拿贵啊，对啊。好，喜欢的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小铃铛，就是代班而已啦，主要还是小时啦。希望他赶快回来，不要再给戏啊，给你等啊。车子发不动怎么办？发不动的话，就是你找手册也没有用，对不对？这不是很奇怪？我需要看的时候，正常不会、就是，你有过电就会出来了、啊，你过电就好了、啊。发不动还是可以有电，除非你真的没电了、啊。老实说实在，你把那本吃下去，你会了，你也没有办法修车，你还是找修车师、啊。对啊，武功秘籍不是吞下去就会了吗？还一本。有一集就是吞下去就会了。哪一集？什么作品的哪一集、啊？就是好像不是他练什么神功、嗯、那个大师很厉害，你要神功，我就把你吃下去就给你了，啊、那本书就功力都给你。哦、对啊。Brodo 百年欧系刹车品牌，得您信赖。Ultra Dash Z3 地表最強のデュアルレンズ。